加上肺气速降无权，所以我在治疗上就给他清热化痰、降气平喘，开了一个方子，其中有桑白皮、苏子、杏仁、款冬花、生甘草、炙半夏、陈皮、白术等这些中药配合帮助他清热化痰、降气平喘。坚持了3个月以后，中间也进行了简单的调方。几个月过去以后，没有胸闷气短、咳嗽痰多的情况了，整个人也精神了不少。再看到他这样，作为一名医生，也是打心底里为他高兴。不过还有一点要提醒屏幕前的患者，每一个患者的具体情况各不相同，不能按照原方来照抄，要经过医生的病因病机来施治，一人一方。